今天是2020年6月28号，今天祖国统一台湾了吗？快了。今日系2020年6月28号，今日祖国统一台湾未啊？快了。Today is June 28, 2020. Has China reunified Taiwan today? Very soon. 大家好，我现在在虹桥机场，因为今天开始的话，我休假会有一个礼拜的时间，所以呢，我回一趟广州。现在的话，我就是在虹桥机场给大家看一下。是我们在坐电梯。来到虹桥机场还是挺大的。好的，已经到了出发的楼层了。出发楼层的话是在3楼。那我因为我有一段时间没有坐飞机了，因为我也很好奇，现在疫情期间的话，我们国内的机场在防疫上面或者在安检上面呢，会不会有更加多防疫的措施？现在的话就准备排队进去安检了。在入口处这边呢有提示，要佩戴口罩体温安检。你们走。好，谢谢。来，车往里面走了。啊，谢谢。好的，我已经过了入口处的那一个安检了。现在的话，我就准备去打我的登机牌，然后顺便的话就把我的箱子给托运一下。好的，刚才已经托运好了，现在的话就准备过最后一道安检。好的，我刚才呢已经过完安检了，你们可以看韩旅纵横的这个截图啊，在里面的话有一个我的畅行码的选项，点击进去之后呢，只要你输入你的手机号码呀、身份证号码以及你的名字，它就会系统自动识别你最近呢有没有去过疫情比较严重的地方，没有的话，它的这个二维码的话就会显示绿色，就是这一个截图，你们可以看一下。那么这个就是目前国内机场，我不知道其他机场是怎么样，但虹桥机场的话其实整个过程体验下来的话，其实就是安检的时候呢会多了测体温这一个步骤以及要扫码的这个步骤，大家可以留意一下。那么我刚才来到登机口的路上呢，也买了一杯星爸爸续一下命，我买的是冰的焦糖玛奇朵，我还蛮喜欢喝这个味道的，因为早上起来的有点早啊，有点困，喝杯星爸爸续一下命。好，我也已经到了这个登机口了，现在工作人员已经通知我们可以排队登机了。好，现在准备登机了，是这一架飞机。突然好奇的嘉宾哈。好，我的座位是37号，我找一下。好，在这边。好的，我已经坐下来了，现在的话就等待这个起飞。如果一切顺利的话，就是10点钟会落地广州的白云机场。我选了个靠窗的位置看一下风景。待会的话我会去看这一本书，叫邓小平时代，我重新的看一下这本书。这是我的 iBooks 里面找的一些资源啊，你看我以前还看老雷，你看到吗？这两本书，中国特色还有徒步中国，这两本书我以前还看，以前那的老雷还挺正常，现在就不评论了，不予置评，只能说他的观点跟我的观点不一致，他现在就变成一个喷子啊，恨国党。所以呢，老雷的书以前是 OK 的，现在的话他的一些视频的一些言论我就不予置评，然后他的频道的话我也没有订阅。好，那我待会的话就继续读这本邓小平时代。 OK， 好，这一趟航班的话需时1小时31分钟，这里可以选择你要看的电影，然后在这边我发现呢它有个 USB 的接口，所以我就接上了，它其实是可以充电的，你们可以看啊，我是在充电。然后呢航旅纵横它还有提示啊，6:50登机，我觉得能有充电的话就非常非常方便了。好，看可以正常充电啊，可以正常充电的。
大家看一下东航刚才发的一些零食。首先呢，有一瓶水，然后呢，有个小袋子装着，小袋子，给大家看一下里面有什么啊？有一个面包，面包，还有一个香蕉，湿纸巾，还有这个是什么？我看一下。这一个是糕点，一个是糕点，草莓酸乳味的一个糕点。好，还有一瓶，还有一瓶水。给大家看一下地图啊，我们马上就要到广州了。然后我点自己看一下，马上到广州。然后呢，台湾迟早要把你拿下来，迟早要解放台湾。上海嗰时仲落紧雨，翻到嚟广州之后咧就好好天气，好好太阳，你可以睇下，好好太阳。好，我刚才说的就是，我希望这个礼拜的话可以多花点时间陪一下家里人，然后也说了，就是刚才在上海起飞的时候呢是下雨的，回到广州之后呢天气还不错，有太阳，所以呢，现在就去拿行李。白云机场提取行李这个牌子的话呢，有一个显示屏，可以直接看到疫情人员把我们的箱子拿出来，我感觉他们还是轻拿轻放嘛，你们可以看一下啊，看得非常清楚，还是可以的我觉得。然后呢就从这里运出来，我已经拿到我的箱子了，我先检查一下有没有坏啊。好，没问题。OK， 准备去坐地铁回家了。在去往地铁的这个隧道的话，装修还是很好看的。看，这个灯光非常不错。然后呢，这些花看上去也心情非常的好。马上就要到地铁站了。有一个最新的规定，就是4月27号起，凡是进入地铁车站的乘客，要主动出示粤康码或者瑞康码，所以呢要提前扫一下这两个码给工作人员看一下。好的，扫完刚才的粤康码或者瑞康码之后，只要填上你的相应的信息，打个比方姓名、身份证、手机号码，然后呢你的码就会显示一个绿色，你们可以看这边。现在的话就要去坐地铁了，然后呢我也找出了我的羊城通啊，我也很久没用羊城通了啊，现在去坐地铁。我先刷一下，不知道里面还有多少钱。哦，里面还有40块。好，有钱的话那就行。现在的话，我要去坐3号线到这个体育西路，先到体育西路，然后再坐公交车回我的家。现在在机场南站1号航站楼。现在在体育西路。
方向列车即将进站，一站台体育西路方向列车即将进站。体育西路即将进站，体育西路即将进站。下去吧，因为国内的话，其实目前北京的情况还是挺严重的，希望大家加油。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边，如果你喜欢我视频的话，欢迎给我点赞，在评论区里面打卡留言，将这个视频转发出去。如果你喜欢我频道的话，也欢迎订阅一下我的频道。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好，这个就是传说中的体育西路站。我感觉其实啊，广州的体育西路站呢，跟上海的人民广场有点像，都是人非常非常多的。现在可能人不是很多，但是如果上班高峰期的话，人就很多了。好，今天的视频就到这边吧，拜拜。